季医师你好。你好。啊，谢谢你接受我们槟城网络电视的访问。那么在北马一带，你可说是在医疗痔疮方面享有盛名，你可以告诉我们你从事这个行业多久了呢？差不多有33年了。我1969年毕业以后，我就进入这个中医学院深造，然后在1974年我毕业了，我就开始设立这个医痔疮的医务所，一直到现在已经33年了。OK， 我就趁这个机会替我们槟城网络电视的朋友们问你一下，你可以简单的告诉大家说什么是痔疮呢？哦，痔疮是这样的。痔疮可以说是一种的瘤，但是它是没有毒性的，它是生在这个肛门里面或者外面，由于是这个静脉溢血扩张，然后就形成了这个痔疮肉瘤。啊，每逢大便的时候，有时候它会出血，有时候它不出血。好。这里我倒是有点好奇，基本上在马来西亚什么种族的人患痔疮比较多呢？通常生痔疮呢不是不分种族的，有些人说，哎，马来人呢用水洗肛门会不会生痔疮的机会会比较少，那么华人呢都是用 tissue paper 啊或者纸张来擦肛门，生痔疮的发生率会比较高，这些都不实际，这些都不成为生痔疮的问题。几乎呢都是平等啊，发生率都是平等，都是60%的人生痔疮。啊，有些人说，哎，以前俗语说10个男人9个痔，那么生痔疮应该是男人比较多，以目前来讲呢，几乎男女都差不多，8%都一样，60%，无论什么种族，华人、马来人、印度人也是60%的人生痔疮，所以不论男女，都有机会患痔疮啊，对了，啊，季医师。那么说大家都是有平等机会患得这个痔疮，那么到底是什么原因我们会患痔疮呢？啊，这个是动物呢，它们是爬行，好像猫啦狗啦，你看它都是爬行动物，所以生就不会生痔疮。只有人类呢它是自立行走，所以当人类自立行走，他就肛门刚好在下部半部，所以这个血液要循环，要由下向上回流，所以就受到地心吸力的影响，所以就会引起肛门那边会溢血，会产生这个静脉瘤，我们叫做痔疮了，那么基本上有几个大原因呢？基本上呢主要是职业方面，比如说做工作了或者时常站坐工作了，都会影响到这个肛门周遭的血液循环，所以就会产生这个静脉扩张溢血，然后就形成痔疮。还有饮食方面呢，有些人很喜欢喝酒，酒精就会影响到这个，就会进入血液，然后就会影响到这个痔疮的越来越严重。还有呢，喜欢吃辛辣的食物，当你吃这个辣的东西太多的时候，每逢上厕所大排便的时候呢，肛门总是觉得会灼痛，这个也是一个原因。还有便秘。很多人蹲厕所时间太长了，而且还拿着报纸啊杂志啊进去里面蹲着看，这样子呢就不行，因为时间太长会引起那边的血液循环产生问题。还有呢，妇女在怀孕的时候，
因为子宫越来越大，那么就会压逼这个盆腔的直肠，然后呢使到静脉呢就是回流受到阻碍，这个时候呢也是妇女们时常生直肠的时候。就是主要这就是这几个原因。医师，据说痔疮好像可以分为外痔和内痔，对不对？是是，痔疮不但分为内痔和外痔，还有一个叫做混合痔。哦，一共有三种。嗯哼，生在里面的我们叫它做内痔，不过生在里面的有时候大便那的时候呢，它就会吐出来，这个时候有时候它也会流血，啊，有时候需要用手再把它推进去。嗯哼哼，这个是内痔。嗯哼，生在外面的我们叫做外痔，通常都是在肛门外面，嗯，我们用手也可以触摸到。嗯哼哼，啊，还有一种呢，它叫做混合痔。混合痔呢，它是生在齿线上，就是刚好在那个肛门的中间那边，不是外面也不是里面，刚好在那个齿线那边，啊，那这种呢就叫做混合痔。混合痔呢有这个内痔的特征，它也有外痔的特征，是这样的。好，那么癌症通常也有分成，好几期癌症，那么在痔疮方面 有没有同样的分法呢？有啊，痔疮也可以分为四期。第一期呢，每逢大便的时候就会产生灼痛，或者是流一点点的血。当进入第二期的时候呢，这个痔刻呢已经稍微长大了，那么每逢大便呢，它就会吐出来。开始呢，它会竖进去，它会自动竖进去，这种呢我们叫做第二期了。嗯哼，到了第三期的时候，每逢大便的时候呢，它就会吐出来，这个时候需要用手帮它推进去，这个是第三期。那么进入第四期的时候，那个痔刻通常已经很大了，有些好像鸡蛋那么大，那么这个时候啊，它出来他就不进去了，啊，用手怎样推都 推不进去，这个时候呢就会很痛苦，而且行动也很不方便，这个叫做第四期了，啊，一共分为一二三四，一共是四期。